你咋整来了？不让进去吗？苦南瓜，你不好啊。那可太好了。啥？我说我就想进去喝口水。外头没水啊。那我不现在渴了吗？喝完走。我们睡觉吧。啥？咋的？我说我们聊聊吧。电话聊，电话聊，我去给你。让我抱一会儿，就三秒。图咱点便宜就走不了了是吧？你说别人看见我们这样会怎么想？那能怎么想？哎呀，哎呦我去！咱说这点事儿你至于吗？然后喝成这样，我给你把外套和鞋脱了，盖上被好好睡觉啊。你醉没醉呀？醉了，醉了。你刚才给我装醉是不是？那我要是不装醉，你能来接我吗？指不定跟珊瑚干嘛呢。我跟珊瑚没什么的。我知道，你连我都没接受，更别说他了。这么自信啊？论颜值，论身材，论家境，我哪点输给他呀？还有不讲这些。你说的对。那你犹豫什么呢？爱虽然不分贫富贵贱，但生活总讲柴米油盐。烟花固然绚烂，但我更喜欢细水长流。哎，但海流得更长远。爱是需要两个人共同努力，共同进步，在未来的规划里都有着彼此。爱是你可以选择不努力了，也可以选择一起更努力的权利。你不是一直想做游戏吗？呵，十七。嘘，我回到加德林，你要不要看看？我是